开始。好，第二遍，咱们每一个笔画都停，开始，通过接次啊，接和次，这夫妻两个把咱们身上的贵生出来，接次才能生出贵。刚到岁，面朝正西了，白鹤亮翅，一二，左脚左手退一步，二，两个手上下交叉退右脚，三，重心落于右脚，两手上下分开，白鹤亮翅，四，把两肩颈来打开啊，两肩颈来打开，斜行，六个笔画，把咱们周围的东南西北的四个角，两腿两胳膊把它指到打到。尽量的打到咱们身上的暗角都开发了，好，最后咱们来一遍啊，最后一遍。